今天我们来讲一下换尾叉啊，换尾叉这个问题很简单，但是也很重要。很多三星的手机，还有很多国产的手机，安卓手机嘛，对不对？大多数都有那个尾叉，而且尾叉都是在主板上面的，而且主板有的还是封胶的。那么我们今天就来讲一下怎么来安全的更换尾叉。不管是这个9300还是三星的其他手机啊，很多都是有这个尾叉的，尾叉都是在主板上面的，这个尾叉也是经常容易坏的。经常在拔插对吧，就很容易坏，而且很多手机也是有封胶的啊，这是个原装的主板，是有封胶的，有封胶的啊，这是原装的主板，有封胶的主板，如果你拆的时候温度过高，或者容易把这个主板吹的爆稀、爆掉，整个主板就会坏掉，所以说要合理的对它进行隔热。另外拆的时候要注意一点，拆的时候最好是放在纸巾上面拆，不要放在架子上面拆，放在架子上面的话散热太快了，对你更加不利。拆之前啊，先拿封箱温度350度，先拿封箱温度350度，把它预热一下。预热一下，预热以后加点汗油，汗油就是出汗剂嘛，对不对？然后再怎么做？然后风箱吹的时候，往外吹，不要往里吹，因为里面有那个封胶元件。往外吹啊，要往外吹。拆的时候不要心急啊，不要心急，心急容易掉点。这样就拆下来了。我们就假设这个是坏的，不要了，丢掉。然后你可以买一个新的过来，也可以从坏板上面摘一个过来。从坏板上面摘的话，就要拿大炮来摘啊，大炮来摘它就能保证里面的那个塑胶元件是好的。这都是有细节的啊。然后怎么做？然后把上面的高温锡把它脱成低温锡。脱锡之前加点汗油，上面的高温锡脱成低温锡，这只是第一段啊，这没完。为什么这样说？因为你这脱的这个低温锡里面还是含有高温锡，我们要彻底的把高温锡完全清除。接下来封箱温度250度，然后拿吸带把上面的锡吸干净。大家看着250度还吹很久，对吧？说明上面的高温锡不少。高温锡如果说太多的话，等一下焊的时候就不好焊，因为焊的时候温度不能开太高，开太高就容易影响这个智库跟 CPU。所以说合理掌握封箱温度相当的重要啊。这还是很难，对不对？加点汗油，封箱温度要注意啊。适当的调高一点，调到260。
260也可以啊，260也是安全的。因为今天温度可能有点低，今天倒春寒嘛，对不对？室温只有10度左右，所以250可能有点不够。还是不行，对不对？还是不行，我们温度不调高了啊，不调高了，因为上面的高温稀太多了。我们有别的办法，加点汗油，拿烙铁把它吸起来就可以了。一样的，对吧？烙铁肯定比风枪安全嘛，对不对？一定要吸得干干净净啊！一定要吸得干干净净，因为上面的高温稀太多了，高温稀是很难融化的，很难溶掉的，必须把它弄干净。弄干净之前再加点汗油。我的要求是什么？我的要求是上面的高温稀一丁点都没有，全部把它弄干净。要把它弄得跟镜面一样。这个地方就剪掉啊。好，我跟你们讲的是个方法问题啊，你们只需要掌握这个方法就可以了，其他的就随便你们自由发挥了。然后怎么做？然后上锡啊，然后上锡，上低温锡，上纯正的低温锡，或者上超低温锡都可以啊，都可以，随便你们。先上锡，拿烙铁搞点锡过来嘛。这边接地的地方搞一点点就可以了，不要搞太多，搞一点点就够了。搞太多容易炸出来。最主要的是这一排上锡一定要上好。这一排上锡有技巧的啊，有技巧的，一定要拿烙铁搞点锡，再配合风箱温度250度，一边吹一边拖。脱锡的时候，烙铁悬空啊，烙铁悬空。然后拿放大镜看一下 ，OK， 没有问题，没有问题啊。这边有点多，对不对？这边有点多啊，这边把它弄走一点。好，现在好了。现在怎么做？风箱温度250度，先预热一下。一定要预热啊！一定要预热。预热好了以后，把这个座子把它放上去，拿一个比较宽一点的镊子把它夹住。一边加热一边拿镊子点。特别是这个地方，特别是这个地方，这个地方一定要拿镊子轻轻的点一下。现在的风箱温度是250度，250度是绝对安全的啊，绝对安全。拿镊子点一下，这样就焊好了。拿
拿嘴巴吹一口气在这里，让它凝固一下，这样就可以了。然后拿放大镜看一下，没问题。这个时候就可以把它揭掉了。揭掉以后，它可以散热更快。如果说你这个尾叉此时此刻买的是全新的，是吧？此时此刻买的是全新的，你换那个尾叉，人家根本就看不出来，人家不知道你是修过尾叉的。其实我跟你们讲的这个方法是吧，它是很安全的方法。如果说你是熟手的话，就也没有这个必要，熟手直接脱个芯，马上往风箱温度250度吹容往上面一放就可以了，几秒钟的事情。但是如果说是新手的话，你就严格按照这个方法来，因为这个方法很安全，很安全啊，很安全。等它稍微冷却一点，我们就可以把它上到外片里面试一下。现在冷却了，我们把它上到外片里面试一下。就简单的扣个显示算了啊，简单的扣个显示算了。然后这个地方拿手按着算了。先把充电器插进去，因为我们这没有上螺丝。对，还是很紧的是吧？相当好用啊，相当好用。来，再试一遍，很紧，对不对？好，我们先看一下屏幕，屏幕显示正在充电，对不对？现在关机能充啊，关机能充，我们看开机能不能充。开机。刚刚关机可以充啊，刚刚关机可以充，我们现在看开机能不能充。好，已连接多媒体，也就是说 USB 连接也是可以的，对吧？已经连接 USB 了啊，然后充电也正在充 ，USB 充电都没问题，说明我们本节课一切正常。那么我们再看一下基带有没有，因为我们刚刚不小心啊，不说不小心啊，因为我们刚刚在换尾叉的时候温度开得很高，看基带版本也有，对不对？说明整个过程都是安全的，整个过程都是安全的啊。新手按照这个方法来换的话，就是完全没有问题的，完全没有问题啊。熟手的话就可以直接速度快一点，不需要那么麻烦，直接脱个锡焊上去就可以了。那么本节课我们就到此结束了。